姐，你有咳嗽吗？你有咳嗽吗？你有没有咳嗽啦？你有咳嗽？你很假你根本没有咳嗽，口罩拿起来。你有咳嗽？有吗？真的？啊，我再带你去打针。不要，那怎么办？因为我的儿子不要拿起来。好啦，睡觉了好不好？你有咳嗽吗？你有咳嗽吗？你很假你有咳嗽吗？有吗？不像啊，你很假不要再装了好不好？你为什么要假装咳嗽？